当美国选手在比赛中摔倒后，夺得季军的中国选手刘翔却被裁判判罚出局，理由是美国选手不可能犯如此低级的错误。我跨第3，同组的那个美国在我旁边的，第一个人就摔倒了，中途退出了，就把我算成那个美国人。想就是说，好像中国人跨不了这么快。场边观赛的孙海平教练得知这一判罚结果后，瞬间火冒三丈。我很气愤啊！应该讲这个事不会弄错，因为他明明是第3名，完了一下把他弄成犯规，对我们中国运动员取得这样好的成绩，他不相信。可能在他们意识里面就是说，可能美国人不会摔的，美国人水平那么高，他怎么可能摔跤呢？要摔肯定是你们中国人。万幸的是，孙海平教练习惯将刘翔每次比赛的过程录制成视频，以便回去研究，这才使得刘翔遭受到不公，得到伸张。但不可否认的是，当时黑人选手在田径短跑项目上确实是统治般的存在，黄种人甚至还没有跑进过奥运会的决赛，更别谈夺得奖牌了。就连刘翔当时的偶像也是美国黑人运动员阿兰·约翰逊，但任谁都没有想到，就是这个在当时还默默无名、受人欺负的毛头小子，日后会成长为男子110米栏这个项目有史以来最伟大的运动员。这场比赛结束后，刘翔回到上海的训练基地，将比赛中遭受的不公和委屈全部化成动力，因为他知道竞技体育永远是强者的天下，要想改变别人的看法，就得在赛场上征服他们。星光不问赶路人，时光不负追梦人。时间来到2001年广州全运会，刘翔开始了他统治世界的第一步，那就是赢得全国冠军。好，比赛开始了。比赛一开始，我们看这个中间倒数的第4、第5，刘翔和陈彦浩，刘翔、陈彦浩2名选手一路领先，但最后冲刺好的4道的刘翔跑在第1位。同年世界大学生运动会，刘翔力压一众世界选手，赢得人生中第1个世界冠军头衔。4年7月，在瑞士举办的国际铁联大奖赛上，刘翔再次在比赛中神勇发挥，以13秒12的成绩打破了亚洲男子110米栏纪录，并同步刷新世界青年纪录。同年巴黎田径世锦赛，刘翔与偶像阿兰·约翰逊同台竞技，并成功的获得1枚铜牌。2004年5月8日，国际铁联黄金大奖赛大阪站，刘翔以13秒06的优异成绩，首次战胜偶像阿兰·约翰逊，再次打破男子110米栏亚洲纪录。此时世界才开始注意到，这个来自中国的小伙子已经成长为这个项目冉冉升起的一颗巨星。2004年雅典奥运会如期而至，让欧美选手摘掉有色眼镜的时间到了。体育赛对于已经出国历练了好几年的刘翔来说，几乎没有挑战。13秒27，小组第1，轻松晋级。随后的次赛第2枪，戏剧性的一幕发生了。第3组出场的阿兰·约翰逊摔倒了，而第4组出战的刘翔显然受到了影响。在第1次发枪的时候，刘翔竟然抢跑了。我想压一下枪，没有压到。我再来一次抢跑那就完了。出局了。好在刘翔成功调整了过来，13秒26没有任何问题，刘翔成功杀进半决赛。半决赛，刘翔按照既定战术跑出了13秒18的成绩，但第2组出场的杜库雷半决赛跑出了13秒06的成绩，刘翔的最后成绩也是13秒06。尽管没了约翰逊，但决赛的难度一点没有降低。2004年8月27日，雅典时间21点30分，雅典奥林匹克体育场座无虚席，一场载入中国田径史册的划时代战役拉开了帷幕。真的场面很震撼。刘翔进来的时候，我第一感觉刘翔今天提着刀要杀人，真的特别有威慑力，满脸杀气。刘翔，这是一个机会，这是你人生当中一个机会。然而比赛开始前，对手的一系列小动作彻底激怒了刘翔。先是巴西选手突然起身，声称起跑器有问题，抓到的选手起跑不很舒服，他向裁判示意，比赛将重新拉枪。当起跑器问题解决后，比赛重新发枪。这时候美国老二特拉梅尔又开始搞事情了。特拉梅尔抢跑。奥运会决赛，选手们都是高度紧张的，在赛前故意抢跑，明显是搞心态的行为。这小子在够阴险的，我就被他激怒了，有一点，我感觉，你跟我这样好，来吧。接下来被彻底激怒的刘翔用实力告诉他们，什么叫他们的实力。比赛开始，刘翔的起跑非常的顺，他目前排在第1位。旁边的是特拉梅尔、奥里加尔斯，刘翔处于领先的位置。刘翔赢了，刘翔创造了历史，一个黑头发、黄皮肤的中国人成为了世界飞人。刘翔获得了
界冠军、奥运会冠军，创造了新的奥运会纪录，12秒91。刘翔跑进13秒，风静了，雨停了，刘翔回来了。刘翔状态越来越好，在随后的尤金站的比赛中，在超风速的条件下跑出了12秒87，凭世界纪录的成绩。此刻，所有人都期待刘翔能够在伦敦奥运会再度登顶世界之巅，但命运再次给刘翔开了个天大的玩笑。比赛开始，刘翔启动上踢来，哎呦！刘翔摔倒在场地当中，刘翔用一种最残酷的方式结束了伦敦的比赛。当刘翔奋力地冲向第一个栏架时，不可思议的一幕发生了。刘翔痛苦地摔倒在场地上，用手紧紧地握着已经断裂的右腿根腱。稍作休息后，刘翔单腿跳着回到了运动员通道，停留了几秒钟，身上背负的压力、国家的荣誉、粉丝的期待，10多年的努力迅速在脑海里回放。他知道这次转身就是一辈子，他要好好的跟陪伴了自己多年的栏架作别。只见他单腿跳着来到终点，跟从13岁开始，跨越了千万遍爱恨交织的栏架作别。感谢刘翔这么多年带给我们的荣耀。这一幕着实令人唏嘘泪目。黄昏见证虔诚的信徒，巅峰诞生虚伪的拥护。刘翔职业生涯参加了48场国际大赛，夺得36次冠军、6次亚军和3次季军，5次打破亚洲纪录，2次打破世界纪录。虽然结局并不完美，但刘翔带给我们的骄傲永远不会随着时光流逝。终于在2015年，刘翔正式宣布退役，告别陪伴自己16年的跑道。今天很高兴能够在这里有机会和大家说再见。10几年来，跨栏成就了我的梦想，也给予了我无数的快乐和荣耀。我也努力把最好的自己表现给大家。今天我站在这里，面对跑道，面对栏架，我想告诉大家的是，在我个人职业运动生涯中，碰到过困难、挫折和对手时，我从来没有退缩过、逃避过、害怕过。始终尽我所能，去努力，去挑战，去拼搏。让我们一起祝愿中国田径明天更美好。谢谢大家。